要讲的紧张过头吗？就是只是紧张过头啊。我觉得他是可以很好啦，因为他就是被自己搞乱了，对吧？因为不然他在场上他丢的每一个球，我觉得都还有蛮有大联盟水准的，对吧？就是心态自己被自己搞乱，对吧？OK 啊，你怎么看这两个？同时有怎么看这两个？两个还有我，学弟都在一起在。先讲他。我觉得真的就是紧张过头，然后他的变速，不管是他的变速球还是变化球种，其实都有一定的程度，有一定的水准啊。只是怎么讲，就是补位的地方，还有一些比较小的细节，碰球啊，或者是看暗号上面。可能需要再加强，因为这些都是心理层面的问题。那他比较需要去怎么讲，去调试他自己的心态，然后去投好每一颗球就好了。他的话，看你说他，对啊，早上想过了啊，对啊，怎么了？就自己知道就好了。就是他的话是反而是因为他有一点就是过于想要表现，然后太过于用力的去投每一颗球，那。虽然说速度上面有出来，可是尾劲上面其实都还是有一点需要再更好这样子。那而且在大联盟上面，其实不是说你今天有球速就能够去压制打者，而是你要有你的尾劲，要有你的控球，然后去压制对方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才有办法去教练给你的工作，你才有办法去完成。所以我觉得他们两个其实跟。他的话跟他第一年2014年的时候比较起来是进步很多的，那只是说可能需要再做一些进步的地方，可能需要在球季结束再去做。那真人和的话，可能就是再丢个一两场比赛的话，我觉得应该就可以恢复到他在3A投球的水准。